50万的缺口上哪儿补去啊？就算有人大慈大悲愿意借给咱们，咱就能保证咱们后半辈子顺风顺水，不出点什么状况。这日子还怎么过呀？不能人家能行，咱们这点抗压能力都没有啊。这不是抗压能力的问题，这是50万的问题。哎呀，你先别算，你就告诉我这些钱你打算从哪儿弄？我爸你妈啊。 又是他俩，咱们买这房子的时候都快把他们俩榨干了，这两年好不容易缓过来点儿，我开不了口啊。不是你妈我就不说了，就是我爸这边，我爸这7年跟咱一块儿没让他花一分钱，他这退休金一分钱都没动啊。我算了一下，加上节假日，包括这个过生日，咱们给他那点儿，加起来能有个30万。那平时不用，关键时候动一下，他能说啥？ 你可真行，媳妇儿，我知道你不想啃老，其实我心里也不落人。但你想一想，就我爸咱妈，那钱都留给谁了？不就留给咱俩了吗？最咱们就拿来用一下，先把房子给摁住了，咱们后面再想办法把这钱还给他。 我不行，我不行，要么啥时候回来？凯，我俩一起扶你就好了。凯，他可能回不来了。为啥？他出国了吗？出啥国呀？你想给我过月啦？实在不行，我把我车卖了。哎呀，你那车买的时候就是二手，能卖多少钱呀？ 再说了，这家里上有老下有小的，没车不方便。那不卖车，咱借呗，找朋友找同事借，啊。只要不是高利贷，咱们借出来以后再还给他们二老，不耽误他们二老享受晚年。这都已经耽误10年了。哎，甜甜呢？这么多天没动静了，几天了？该报警了吧？5天，不是说10天才报警吗？哎呀，一缺钱就想。 哎呦，你就快别想他了，他现在日子怎么过，他都不知道呢。人瘦死个骆驼比马大，就人家地上随便捡个渣渣，就够普通人家过一辈子的。陈丽那儿还有空间吗？不行，咱那利息再涨一个点都行。那得看远儿的意思，他哪有话语权？儿子回来了，我吃饭的时候跟我爸提啊，你那边想一想怎么跟你妈说。我可说不出口。 来了来了，爸，回来啊！爸，我饿了。饿了，那咱开饭啊！爸，没在家呀？这菜在这人呢。哎，别碰，脏。喂，爸，你在哪儿呢？你烦呐？我这肩膀不舒服，可能风湿犯了，出来做个艾灸。晚饭你们自己做点啊。喂，喂，怎么了？他晚饭不回来，让我们自己弄点。不这天干物燥的，怎么还风湿上了？就你那二柱子拐带的，没病也琢磨出病来。 乐乐，饿了吧？你想吃什么？妈妈做给你吃。我想吃酸菜鱼。哎，咱们吃酸菜鱼方便面好不好？爷爷回老家的时候，妈妈买了一些还没吃完呢。哎，还剩下2包，微波炉里叮一下，1分钟就好。好吧。 现在多美啊！哎，大哥，爷爷，大哥，一人跟这儿吃独食呢。你好歹也是东北大厨啊，怎么吃起这葱油饼了？
他们出去吃，我一人省着做。哎呀，对付对付得了。上次跟您说那事儿，你考虑的怎么样了？去还是不去？什么事儿？北戴河呀，那个福乐公司搞的那个什么海滩夕阳红，往返三天，包吃还包住，才180块钱，你想多值啊？骗人呢？怎么是骗人呢？那可不是，你想啊，才180块钱，肯定是拉咱们这些人到那去买东西。哎，再说了，我和老徐啊都说好了，陪他去东郊理发店去烫头发。姑娘，赶快去，赶快去，快走走走。他呀，老年头比你还抠。大哥，您刚才说骗人，现如今这世道，谁比谁傻呀？他们广告公司做广告，他拉的是人头，咱们哥们去，是托个人气。到时候甭管他怎么忽悠，哎，我们就是不买，愣是不买，他也不能把你怎么样。咱们都这把岁数，您这抠来省去，你替谁省啊？你再琢磨琢磨啊。点点，走，咱们找个乐。老公，老公，你干嘛在这儿睡啊？我等我爸呢嘛。老爷子还没回来呀？1:30，睡过头了。该回来了吧？是不是已经在屋里了？看看这个。真行，我9点多给他打电话，说2个小时回来，回来看我睡在沙发上也不叫我一声，不怕我感冒了？你不是盖着毯子吗？我盖了吗？那就是爸给你盖的。行了，赶紧回屋睡觉去。你干嘛呢？我订个闹表，明天晨练前我堵他。行了行了。麻小丸豆浆，哎，还有油条，一共23.5块。啊，好的。哎，谢谢。你要来什么？来碗豆浆。怎么不叫我一声啊？爸起了吗？没听到动静。他这罢工了。他不会有什么不舒服的吧？他真同事了。我早上8点约了吕姐去见一个总导演，我没时间。你这样，你去看看，如果爸有什么不舒服，你请个假，带他去趟医院。好，我知道了。
你看回来了吧？我就说他起来了。哎呦，妈！哎，您怎么来了？爷爷让我来的。爸呢？哎，你爸到北戴河旅游去了，你们不知道啊？旅游？哎，你爸还让我晚上给你做个辣子鸡呢，我哪会这那个呀？点个外卖得了啊。爸爸，我想吃水煎包。哎，姥姥。哎，买了买了，姥姥都给你买了。还给你买了牛奶啊！走，去卖去。哎，这又是要闹哪出啊？你怎么慢点吃？你别噎着！哎呦，行了行了，这还有一袋呢。你是铁了心要下山是吗？放我们娘俩下山，还是等着我们饿死？你决定。甜甜，你别折腾了行吗？咱们在这儿多好啊，每天劳动，身心健康，心情精神也得到了安宁。安宁安宁安宁，那是你安宁，我一点都不安宁。叨叨嘴里都是这破词儿，哎，你怎么就在这儿活不下去了呢？我当然生活不下去了，儿子要上学的，我早就跟你说过了，你就走火入魔了。我提醒你，你要是真的下山之后，以后我可没有能力照顾你跟儿子的啊。我们不用你照顾，下山之后我就去找律师给你发离婚协议，从此以后我跟优诺的死活都不用你管，行吗？不相信啊，我再给你写一保证书。不用。什么时候给我们派车？我跟我朋友约好了，10天之内，我要是不下山，他们就报警。接个电话，请您快点啊！哎呦喂，你怎么不接电话呀？您在哪儿呢？北戴河，我不都跟你丈母娘说了吗？那你怎么不跟我说呀？不是，我回来的时候你已经睡着了，我走的时候你还没醒呢。那您什么时候回来呀？我有事要跟您商量呢。啊，陈妈，听得见吗？我能听见你说话呀。大哥，大哥，信号不好，挂了。大哥，都等你了，走。嘿，跟我玩这一套。喂，龙博。哎，杰哥，您跟嫂子商量怎么样了？咱这房是要还是不要啊？黄姐那边等着我回电话呢。要要要要啊，必须要，绝对要。谁抢我跟谁急啊？
你想什么时候还钱我不用啊。师傅签完合同就得付款啊。这肯定的啊，这可不能再拖了。文博，能帮哥再拖两天行吗？后天我凑齐钱就去找你。行，我再跟黄姐说说。叶哥，您千万啊，您千万尽快啊！啊，你一定给我捂住了啊！晚上请你吃海鲜大餐。上哪儿吃海鲜大餐去啊？破罐破摔了，那房子不买了。陪我去趟北戴河。啊？你都不知道你爸住哪儿，咱上哪儿找去啊？挖地三尺要把他找到，无论如何得把那30万从中给抠出来，要不然这么长时间我白忙活了。走。行。你给我设个导航。好。你就告诉我这些钱你打算从哪儿弄？我爸你妈啊。又是他俩？就是我爸这边，他这退休金一分钱都没动，加起来能30万。那平时不动，关键时候动一下，他能说啥？来，佳茹，嗯，刚出锅的，赶紧吃。乐乐爷爷这次去北戴河要去多长时间啊？我也不知道啊，他也没说，我也没碰上面。咋的了？咋不吃啊？不好吃啊？我还没吃呢，怎么知道不好吃？嗯，好吃。你这是吃饭呢？哎，你对做饭的人有没有点起码的尊重啊？哎，这才是我闺女。一凡呐，嗯，哎呦，我赶紧给他煮碗去，我怕坨了没煮他的份儿。嗯，他今天晚上不回来。干啥去了？去北戴河了。他也去北戴河了。嗯。嗨，这爷俩前脚后脚的。哎，您打算怎么找老爷子呀？北戴河那是海啊，那不是河，那大了去了。就去那个公共海滩，最便宜的旅馆，消费10块钱以内那种大排档。准备跑，啊？照你说这个地方，那在北戴河也不下几十处呢啊！旅游团有大巴，那怎么就不能把你爸拉到那种鸟不拉屎的地方住去？不能够，到那鸟不拉屎的地方怎么忽悠人？忽悠谁？谁忽悠？忽悠啥？我爸那么抠，120%参加的是那种老年保健品补贴团。这卖保健品，那都是为了骗人大钱的。那最起码也得是3星级以上的酒店，那面上才能唬住人的吧？行啊，那咱们就可那个海滩这样的酒店找，那也没几家，是吧？咱奔好的先找。行，那先搜一个，我查一查，看有什么好酒店。什么闷气呀！哎，那老话怎么说的？既来之，咱们则安之嘛。咱好歹花了180呀！你说，
咱哥俩怎么还不得乐呵乐呵？来，这酒菜我都给您拿来了。嗯，一会儿进去啊，人家还要卖东西呢。所以大哥，趁现在，咱们俩赶紧喝，把它喝大了。等会儿一进酒店，他吆喝什么卖什么，你都没听见，他怎么着咱们？这个菜，这个菜，来来来，来来来，哥，哎，嗯，大哥吃口菜，吃口菜，大哥，大哥，等会儿，等会儿，等会儿，你先吃口菜，大哥，你吃口菜，大哥，大哥，哎，大哥您慢点，您吃口菜，大哥，大哥，你先吃口菜。捧着几个桃子走到一片瓜地里，他看见满地的西瓜，睡了啊，睡了。你们那房子看得怎么样了？差不多了，差不多是差多少啊？你这孩子啊，从小我就教育你，说话做事要严谨。有备选的了，鸡汤。那哪行啊？除非你对这一套特别满意，就锁定这一套了，是这样吗？很满意。在哪儿？多大？啥时候签合同？建华区。兴隆家园，31厅，就挨着那个平通高速。哎呀，那好啊，离我现在住得很近呐。嗯，哎呀，太好了，回头啊，离你们近一点，我再买一套一楼带小花园的。哎，我告诉你啊，陆河小区现在就这样的房源，那院子啊，起码要30多平啊。到时候把我这套给卖了，再添20-30万就能拿下来了。到那时候啊。让你公公上那种菜去，一年能收3个季节呢，哪像现在呀，抠抠搜搜的，就在那阳台的花盆里种点什么葱啊、蒜的。哎，钱够不？应该够。你到底能不能跟我说句准话啊？钱不够跟妈说，实在不行还怨你那不负责任的爹呢。够。够，真够。68000您觉得贵吗？生病住院多少钱？打针吃药多少钱？一晚上 ICU 住房费多少钱？那火葬场。阿姨，我不是跟您添堵啊，您从现在开始对自己好，一切都还来得及。澳大利亚有 SA， 但是跟瑞士的 SCS 比起来，他们这都是垃圾。您二位不信是吧？走走走，我带您二位去看看。走走走。我们排队，我们俩就交钱吧。哎，就是这个，您瞧瞧，怎么样？我们除了这些产品，福莱沃电器丸，嗯，看看。对老年人嘛，对对对，尤其是您现在强身健体，您知道吗？大爷，没带现金没关系，咱们呢可以先把合约签了，回头呢我再带您做个分期，咱相当于一个月还款2800，但是，咱们这是在用别人的钱养咱自己的身体呀，对不对？那不行。我不能占人家便宜。大爷，您看哈，这事儿咱得这么想，他其实就跟咱买房子做贷款一点区别都没有，都是花明天的钱享今天的福啊，对不对？大哥，这话我听明白了，他那意思啊，你寅吃卯粮是那意思吧？但是您这个用词，哎，有一点大哥不太吃。别，我扶你到卫生间，别在这儿歇了。我扶你去卫生间。
咱呀，别一个酒店一个酒店的找了，这么找去呢也不是个事儿。你找到天亮啊，也未必能找着他。咱报警吧，你警察那儿啊都有入住酒店的登记信息，人警察一查就知道你爸住哪个酒店。用什么理由啊？就说你爸被传销组织绑架了。是，回头我爸找着了，咱俩进去了。不是，那我就跟警察说，说你爸呀失踪了，失踪总可以吧？嘿，你说我这命，啊，找着了，是什么？我爸用过他们家的免费试用装牙膏，福莱沃，没错，就是他，还上两堂免费的针灸课，带回台破理疗仪都被我送回去了。就那帮销售成天贼着我爸办会员，啊，车牌是平城的，没跑，就是他了。哎，在上面呢。办活动呢，看见了吗？快快快，再办点老头那点钱就保不住了。找着了。对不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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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不起。爸，啊，对不起啊，认错了。有吗？没有啊。哪儿去了？走吧。要不，咱先回去，明天天亮了，你再打个电话，兴许就接了呢。我爸这诚心躲我呢，人这躲你呢，你这找着了，那也没用。你还得找啊！燕子，爸，我爸，我吐你一身。大哥，我是好意，你这人你怎么这样？爸，这怎么回事啊？你是他儿子？哎，怎么喝成这样了？哎，你妈呀，怕人给他推销东西，他就自个儿啊给自个儿喝大了。爸，你说我说你什么好呢？我行了，行，儿子，先抬回房间吧，都冻了。来来来，大哥上边。干什么？我来。干什么？跟那叔。上来，大哥。干什么？你就放开我，大哥。来来来，我骗你，我骗，想骗我钱，我门儿都没有。大哥，我骗你。哎呦，骗子。大骗子，啊，骗我的钱，门门1241，我来，门门都滚开！我强盗，强盗，这是强盗啊！我是一凡，抢劫犯，抢劫犯，都给我打走，都打走！我们打走！快快都打走！打走！去！哎，去！别毛巾，打走！大哥，滚！哎呦，大哥，您这大跑，滚！大跑！大跑两个！得了，都滚！大跑两个！大跑两个！你滚！爸，我一凡。一凡呐！哎呀，哎呀，你怎么才来呀？他们骗我呀！他们盯着我的钱，盯着我的损失，他们要把我榨干净啊！好了，没事了，没事了，我在这儿了，啊，我在这儿了。一凡，你说我这辈子容易吗？啊，我辛辛苦苦的，一分钱白两半啊！我这一辈子就过这两年的富裕日子，他们就一分钱都不想给我留啊！他们想把我的骨头榨干净，你们怎么这么狠心呢？爸，您的钱啊，没人惦记，你自己留着。你说。我的钱自己留着，没人惦记，没人惦记，自己留着。
我想多了，你也不惦记。你的钱，你就自己攒着啊，自己攒着，自己花，没人惦记，我不惦记，家如不惦记，乐乐也不惦记，你就把你的钱收好了。我看他们啊，也没本事从你手里抠出去。都不惦记，我就放心了。放心，啊，嗯。你爸怎么样？睡着了。那钱啊，回去再说。大爷，哎，你赶紧回去休息吧，不好意思啊，折腾您一宿。哎，我倒没什么，这馊主意是我出的。你只要老头没事儿就好。那没什么事儿，我就回屋了。哎，那你们哥俩今天晚上怎么住啊？我们回平城了。哦，回平城？那走吧，慢点啊，路上小心。好，好，好。路上小心啊！哎，白来一趟，那真就回去了，那还能怎么着？那你那房子怎么办呀？没这命吧？要不，等明天你爸醒了，你再跟他好好说说。算了，回去。怎么着？回去我开啊，你歇会儿。别了，还是我开吧。也是，刚才不是有爸背的，膀子不得劲儿，老头还挺笨。小叶，你等会儿，小叶，等等等等等，我跟你说，你爸叫你回去的。爸，你没事吧？坐坐。这么着急就回去了？这次不是来借钱的吗？钱没借着就回去？其实那天你和佳如的谈话，我都听见了。我真不是惦记那俩养老的钱，我就想从那儿借一下，周转一下。哎，在你家吃，在你家住，退休十年，我没自己花过一分钱。爸，您可千万别这么说，我真没那意思。我说的是真心话，真的。哎，你从小啊就是个孝顺的孩子。就有一年，哎，开运动会，我给了你5块钱，让你买午餐。哎，你小子花了3块钱给自己买的面包、火腿肠，剩下2块给我买的花生米，说晚上啊给我当下酒菜。我都记得，你媳妇儿也是个厚道人，对我也没什么耳。就是，你说你这房子吧，不，我觉得没有必要。你说呢？有了二宝，咱几几还能住？爸，我知道，你和佳如啊心疼我，怕我岁数大了，学校又远，接送不了乐乐和二宝。哎，可是我这把老骨头，也还是想为这个家做点什么嘛。其实这钱呢，攥在我手里的，我自己啊，真的不想自己花。就是苦日子过惯了，手里头不攥点钱呢，粮啊，心里头慌得很。爸，你那钱，早晚都是你们的。哎，你们要是觉得这房子真的对你们挺重要的，那就买了吧。爸，你咋了？拉裤兜子了？哎，还有纸啊！啊，爸，
去？爸，快点，一会儿后悔了。你这，谢爸。行了，行了，看你这出息，这小子，早晚都是你们的嘛。那我走了啊，赶着回去交钱呢。行行，回去，你好好的啊。哎，哎呦，心慌了。大爷，哎呦，儿子，先回去吧。你爸他怎么样了？哎，我爸没事儿，他就这样啊，喝多了吐干净，立马就好。哎，那好，那我就先回去了。哎，给您添麻烦了啊。哎，哪里话，我们老哥们了。等回平城，我请您老喝酒。哎，我可等着，我好这口。没问题啊。好，我送您到电梯口。不用，你们忙你们的啊，我自己回去。好，那您慢走啊。回见，回见，回见。好嘞，哎。谢谢大爷啊！哎，不谢。你这是继承皇位了？皇位没有，家业到手了，28万。嘿嘿，一大早的就是炸酱面呀，再这么吃下去都吃恶心了，乐乐都能养成个胖子。你是恶心了吗？嗯，我曾经恶心，现在不敢恶心，吃就不错。乐乐，你吃恶心了吗？好吃，吃完了。来，姥姥再给你点啊。哎，叶一凡上哪儿去了？怎么一个晚上都没回来呀？哦，施工现场出了点问题，他从北戴河回来之后就直接过去了。哦。那你一个人行啊？行啊，有什么不行的？这不还有乐乐呢吗？嗯。再过两年，他都能照顾我了。嗯嗯。那好，一会儿吃完饭呢，我就走了啊。我们高中同学今天有个聚会，大家都20多年没见了。那还去？嗯，您放心去，没事儿。哦。哎，你干嘛去啊？我给您割点蒜苗。哎，算了算了，我到超市买点有机菜就算了。您不是说那些都是假的吗？嗨，一分钱一分货，他再怎么假也不敢打违禁农药吧？你快过来吃饭。哦，我都这么大岁数了，吃什么都无所谓了，主要是你们吃的得健康。好嘞。嗯，嗯，妈，你别再发朋友圈了。哎呦，我闺女这么漂亮，我怎么能不发呢？你看这新房子钱凑的怎么样了？钱够不够啊？呀呀呀呀呀！你看你这个孩子，哎呀，快喝点喝点，解解辣。你说你啊，不拍你啥事儿没有，一拍你就掉链子。问你呢，钱够不够啊？嗯，叶一凡在陈丽那儿借点儿，我呢再去甜甜那儿拿点儿，应该就够了。您就放心买您的菜园子吧，啊，肯定没问题。要是带不了就给我打电话啊，今天晚上我再回来。放心吧，妈，怎么可能带不了？哎呀，出门在外别老想心事儿，看好孩子。这没人指望了，我肯定看好，放心吧。哎呀，你没干过还怎么着？你说幼儿园放学2个小时都不接孩子，什么孩子在这儿？别乱说，别乱说。你真是。哎，优诺，优诺，甜甜，甜甜，怎么了？这是，来来来来来，怎么了？我命好，哎呦呦呦呦呦，怎么了？这
是，你先帮我把车前扶。来了。哎呦，甜甜。哎呦，你好，怎么回事啊？啊，好了，过来，来，别哭了啊，来，咱先回家。然后我就跟他说，十天之内我要是不下山，你就会报警。他就放你下山了？他不然呢？他还敢不放我呀？那你现在是不是就算净身出户啊？那你是不是该找律师啊？就是那个财产清算什么的。没用，他公司那帮人全都听他的。本来他在的时候，我公司的事情我也不管。再说了，他那帮狐朋狗友，要是真想护着他的话，你觉得我能查到什么呀？那你现在怎么办呀？又没钱，又没有工作，优诺还得上学呢。我不想现在真的没钱了，我想好了，我一分钱都不要，我就带着优诺在外边飘着，越惨越好。他要是真的有钱，我就不相信他能看着我们这样活活饿死。那万一他真的是没钱了呢？下班的男人微微发胖，发型还跟去年一样，把梦揉碎敲在给甲方，终究没派上用场。享受的快递总在路上，秋天又在了，心情已正向，窗外人浪像片海洋，还能不能迎头赶上。时间的手拉着少年郎，不再是来时的匹马单枪。我们曾怎样遍体鳞伤，回忆不会比生命更漫长。好吃的饭在饭桌上光，在窗台上日子过得漂亮。喝一碗热汤，烦恼都化为过场，幸福回到。我想去城市的灯火昏黄，邀请你跳一曲素履所往。后半夜的风有些微凉，我们的手不能放，好多话还没有讲。彼此的臂膀。